两个腿太长了，你拽他俩点儿。爸爸，哎呦喂喂，用不动啊你。这边这200个，我都不知道。他俩一人一个吧？刘一发可啥？哎呦，厉害是吧？可到几天了？这影啊，哎喂，没有吗？没有。没有。你没啥？这人有性。我那时候人家感冒了，从上回感冒之后，我感冒了4个星期。走，我拉。感冒4个星期啊？你崴过去了？啊？你崴过去了，不用吃药了？他没事啊，他没事啊。他这回他听他的嗓子看看。我们学校感冒太多，传染了都是可厉害了，这回中了的。走，后天去吧。买药去。对呀，买药或者打针啊。发热吧。打针？我听听叫用他听听。听听看看去。别哭哈。我哭了别喊我。走看看去，到家都打针去这个着。听啊，你看我都回。俺姐姐回来了。回来。俺姐姐。俺姐。你姐今儿晃着回来。那俺娃哥哥呢？明天头上回来。明天讨价吧，明天。你不找一个大车？可以接个大车，是吧？不抢。呀，你也想一个了？那方想个了方，也还稀的，你看稀的。要是花大的。2个月了。从8月15是吧？咱没见。10月1。这我想给哥看明天啊。别哭哈，大姐。哎呀呵，你不看他点去，他在哭呢。我咋的？哭打他。你没给我说，没打电话是吧？打电话没有？你让你出去回来。不回来那么哈，小飞回来了，给他你捎个药嘛的也成是吧？叫俺那么俺买点药，给你送点药嘛的也行啊。等到了我都回来了。你不是头2天都厉害，都是2天啊？我也不知道我也不知道会没回来。你不知道飞回来？这2天都是冻了厉害。那看看吧。干嘛去？不知道。有活动。这干嘛了？养历年的里边有那么的呗，搞活动的呗。你不好嘞。啊，那他这里逢年过节的有活动都。有唱戏的，干嘛的？小侄儿这把人吃好了。把树叶子啥的都让他走了。啊，那好了吃呗。先吃。你不是那么，你要他那吃好天药了，他也没吃啊，先吃了。药没有过敏的吧？没有。靠了吃2天。喂喂。啊。喂没事啊，应该没事。吃饭了呀？吃饭正好吃。吃饭没事哈。没事，光喝喝。没聊着打针儿，英鑫还叫我录上你来，你打针儿的。不给打。你不给打，没大事儿哈。没大事你不给打。英鑫没说啊，他要打针你给我录下来啊。你需要提前那个针把这插。有感觉？没感觉啊？没感觉，不怕疼啊。他那个孩子不随我。一打针都吓了不得，晕针呀！这几个还有晕针吗？没有吧？没有，应该没有，都没这么大事儿。小细门的。你可能了，谁打针了？一打针一哆嗦了。你爸爸一开始打针，他说哆嗦的哈。信儿呢？不放啊。快来，我录的视频，看看吧。打针了，你不有我给录视频吗？你真看。别告诉我没有任何反应。让你失望了，人家光给药不打针。啥呀？哎，我俩就刚刚过来叫你吃吧。你看，有点吃了。吃干豆，人家没开呢，叫孩子吃它干嘛？吃可好去了。你都开他的药了，你一个药就乱吃。